下面我们来看一看一个重要的副词，叫不吉利的、不吉祥的、不祥的。这个相关字我们在38课见过，今天有新知识有复习，我们大声先读一下 ominously ominously， 不吉利的、不吉祥的，这是一个副词啊。那么我们先看一个简单例子， I went into the kitchen and found him lying ominously still on the floor。 我走进了厨房，并且发现他非常不吉利的一动不动的躺在地上，坏了，可能出事了，是不是中煤气了？一动不动的，非常不吉利的躺在那儿。这 still 表示这个静止的，它不动的，这是不吉利的，很不吉祥的，预示的可能有坏事要发生。那么它的形容词形式，我们在当时38课造句见过，叫不吉利的，有凶兆的，对吧？我们再读一下这次 ominous ominous， 叫不吉利的、不吉祥的。我们也同时看一个例子吧。There was an ominous silence at the other end of the phone. 打起电话，结果在电话那头有一阵不吉祥的，这个很不吉利的一阵沉默。坏了，这可能是没有什么好事了。我们怎么样，考上大学了没啊？那边半天不说话，坏了，这是不吉利的沉默。这固定搭配叫 ominous silence， 一种非常不吉利，这个预示可能不是什么好事的一阵沉默。这个当搭配可以记住。那么它的名词形式就是我们多次讲过的重要词兆头。我们大声再读一下词 omen omen， 哎，这是兆头。同样的，吉利的兆头 a good omen， 可以这么说。那么不吉利的兆头凶兆 a bad omen， 当然不是凶兆，凶兆不行啊，凶兆，兆头的兆，对吧？ a bad omen 叫不吉利的兆头，对吧？我们看一个简单例子， He was convinced that seeing a black cat was a bad omen。他相信看见黑猫是一个不吉利的兆头，不好的兆头。他相信就是他被信服了嘛 ，convince somebody 吧，人做主用被动。好，这是这个指兆头。那么相关的吉利的这个形容词我们也见过。38课造句说看见喜鹊是个吉利的兆头，看过这个词对吧？我们再大声读一下 ，auspicious，auspicious， 这是刚才的 ominous 反义词，叫吉利的、吉祥的。我们同样通过例子看看它的常见搭配，比如看这么两个例子。第一个说 It was an auspicious date for a wedding， 对于结婚来说这是非常吉利的日子，好日子，吉利的日子，固定搭配叫 auspicious date， 这个跟中文类似，可以背起来，那黄道吉日。再比如说 They won their first match of the season which was an auspicious start or an auspicious beginning， 这是非常吉利的一个开始，预示的最后可能会成功。他们赢得了这一季的这个赛季的首场比赛，这是一个非常吉利的一个开头。auspicious start 或 auspicious beginning 可以用它。不吉利的呢，既可以用 ominous， 也可以用它的反义词 inauspicious， 在前面的 in 也行嘛。但是反义词 in 是否定词头嘛。再大声读一下 inauspicious， 这个词用的特别多，也是翻译成不吉利的或凶恶的。我们同样通过例子来看看。He made an inauspicious start to his career by breaking a leg in his first race。那么他因为第一次比赛的时候呢，第一次赛跑的时候呢，腿就折了，这可是他职业里边非常不好的一个开端，不吉利的开头。Inauspicious start 叫不吉利的开头，跟刚才那个 auspicious start、auspicious beginning 可以同时记。inauspicious 不吉利的。那么再回顾一下在上一课中我们造过的句子，中国人相信看见喜鹊是个吉利的兆头。 There has long been a superstition among the Chinese that seeing a magpie is an auspicious omen。 中国人长期来迷信看见喜鹊是个吉利的兆头，还有中国人长期迷信听见乌鸦叫是个不吉利的兆头。来换一下呗， There has long been a superstition among the ChineseThat hearing the crowing of a crow is an ominous omen。 这个 crow 是乌鸦， crowing 乌鸦叫、公鸡叫都可以用 crow 这个词，所以还用 crow 的动名词是 crowing of a crow， 乌鸦叫就好了，是一个凶恶的、不吉利的兆头就好了。这是我们在第一个句子在38课造句曾经用过。好，这个吉利的、不吉利的相关的一些词汇和一些重点的固定这个搭配，大家可以顺便把它同时记住。好，这个重点词我们葛老师就看到这儿。
下面我们来看一个重要的动词，叫撕破或者扯破。我们大声先读一下 ，rip。这个词呢，它跟另外一个词特别类似，就特别像我们那个 tear，T-E-A-R， 把它撕破或扯破，及物不及物都行。我们先看几个及物动词的例子，比如说 ，I ripped my jeans on the fence。我这个篱笆墙上把我这个牛仔裤给撕破了。撕破了什么东西，后面加宾语是可以的，这是及物。再比如说 ，The flags had been ripped in two。这个旗子，这些旗子被什么被撕成两半了 ？Be ripped in two 叫撕成两半。这用被动，当然是及物动词才能被动，啊。再比如说 ，The nail ripped a hole in my jacket。这个钉子在我的夹克衫上撕了一个洞。Rip a hole 固定搭配就撕破了一个洞，也是加宾语了，可以。再比如说 ，She ripped the letter open。他把这个信给扯开了，撕开了。Rip something 后面可以加补足成分 open， 把它撕开、扯开，这个也是加宾语的，是及物动词啊。但做不及物动词也可以。咱们看例子 ：Be careful with that dress; it rips easily。小心哦，这个裙子很容易破。这个 rip 在这儿是单独使用，不加宾语，叫撕破、破，很容易破。你看在这儿是不及物动词都可以，这是 rip。它跟我们这个tear 几乎完全一样 ，tear 是个不规则动词，一般过去式叫 tore， 过去分词叫 torn， 现在分词 tearing 就好了，也是不是撕破、扯破，依然及物不及物都可以。咱们看几个例子，先看及物的 ，She realized she had torn her jacket on the nail， 她明白了，她在一个钉子上把她的夹克衫给撕破了、扯破了。你看，加宾语及物，对吧？再比如说 ，I tore a hole in my jeans， 我在牛仔裤上扯了一个洞。在这 ，tear a hole 跟刚才 rip a hole 是完全一样的。再比如说 ，he tore the letter in two， 他把这封信撕成了两半。tear something in two 跟 rip something in two 是一样的，撕成两截，撕成两半，对吧 ？I torn open the package， 我把这个包裹给撕开了。这个 open 可以放在宾语之前，也可以放在宾语之后，这放在宾语前了，跟刚才那个 rip something open 用法是完全一样的，只不过 tear 注意不规则啊。再看一个不及物动词用法 ，careful， the fabric tears very easily。要小心呢，这种织物很容易破。这个 tear 在这跟刚才 rip 不及物动词是完全一样的。我们通过这个例子看到，这个 tear 和 rip 表示撕破这个含义是完全可以替换的，写作中、生活中都可以用它来替换啊。好，这两个是完全一样。那么这是撕破，我们还有一个跟它类似的是裂开、分裂或者裂开，叫 split。我们大声再读一下。Split 这个词叫裂开了、分裂。那么它的一般过去式、过去分词都是 split， 现在分词 splitting 双写 t 加 ing， 这个强调裂开，同样也是及物不及物都行。我们先看不及物动词。 One of the boxes had split open， 有一个箱子已经裂开了。在这是是不及物动词，主动后面加补足成分，这个 open 裂开了。还有呢，Her dress has split along the seam， 她的这个裙子沿着这个缝给裂开了。这个 seam 叫那缝，缝的意思，沿着缝给裂了。这是不及物动词。我们再看这个及物动词用法。Don't tell me you've split another pair of pants， 你别跟我说你把另一条裤子又给扯裂了。这个 split 后面加宾语 another pair of pants 就是长裤嘛，在美式英语 pants 是长裤的意思啊，使裂开也行。这是这个撕破、扯破跟裂开，咱们可以同时记住。好，这个重点词我们跟老师看到这儿。下面我们来看一看这个汽油这个词，为什么看它呢？这英式美式搭配有些不太一样，还有相关的固定搭配可以记住。我们先读一下英式用法 petrol， 用在英联邦国家，用在英国呀、什么澳大利亚呀，包括新西兰呢，一般用这个词叫 petrol。那么在美式的版本一般叫 gasoline， 口语中可以叫 gas。 我们大声再读一下 gasoline， 或者口语中可以叫 gas， I'll pay for gas， 汽油钱我掏，可以用它。但英联邦国家一般用 petrol 这个词。相关的你像油箱也是由英式美式版本，英式叫 petrol tank， 美式叫 gas tank。 这个 tank 表示盛液体的大箱子，对，叫油箱，在汽车里盛汽油的这个容器啊。还有呢，我们说这个加油站，
英式版本叫 petrol station 或者叫 service station， 这个在未来我们会碰到啊。然后呢，美式版本叫 gas station， 一般用 gas 这个字啊。我们分别再读一下 petrol station、service station， 注意不是服务站啊，是加油站，这个地方也能修车啊。再读一下美式版本 gas station， 这是加油站，这是左侧是英式，右侧是美式，把它区分开。还有跟汽油相关的经常一块出现的词汇，比如说石油和原油分别可以记，这个把它同时记。先读第一个词，石油 petroleum， 这是石油。还有刚刚开采出的原油，大声来一遍 crude oil， 这是开采的原油。还有呢，我们看那个 OPEC 组织，咱们在看新闻常常碰到，这 OPEC stands forOrganization of Petroleum Exporting Countries， 就是这些石油出口国的组织，叫 OPEC， 叫 OPEC， stands for Organization of Petroleum Exporting Countries。 Export 就是出口的意思吗？石油出口国的这个组织叫 OPEC， 咱们以后看到就知道这是表示石油这个意思。好，这个汽油英式美式的表达和相关的一些这个经常同时出现词汇放在一块，咱们同时记住就好了。下面再看一个重要的名词，叫障碍物。我们跟老师大声读一下 ，obstacle。好，这个词呢，障碍物做本义，一般多指道路上的障碍物，使我们走路或开车有障碍挡住了，一般多是路上的障碍物。我们看一些简单例子 ：The area was full of streams and bogs and other natural obstacles.这个地区充满了那些什么溪流啊，还有沼泽地啊，还有其他那些天然的一些障碍，就路上的障碍物是前进不方便。这个 bog 是沼泽地的意思，这个障碍道路上的障碍叫 obstacle。 它重要的派生意是通向什么什么的障碍，就未必在道路上了，它一般做比喻意了。注意后面介词加 to， obstacle to something， 非常好记。咱们看一下例子， obstacles to world peace， 世界和平的障碍，阻碍世界和平发展的这个东西。再比如说 The text puts obstacles in the way of companies trying to develop trade overseas。 这种税 tax 是怎么样呢？阻碍了这些试图要发展海外贸易的这些公司。你看这个阻碍叫 put obstacles in the way of， 叫阻碍了，就好像给路上放障碍物一样，阻碍就是固定搭配。这个结构到了第四册的第八课贸易标准，咱们会讲到这个搭配。动词原形是 put， 后面加复数的 obstacles in the way of， 阻碍了什么什么的进步啊或者发展，可以用它。那么这是 obstacle 这个词，可以做派生意，障碍物。跟它类似的还有好多，你看这个词也表示阻塞物，它一般表示什么管道啊，里边这个阻塞物堵了，可以用它。我们大声先读一下名词 block，它本身可以表示阻塞物，比如说 a block in the pipe， 在水管里的一个障碍物、阻塞物； a block in the drain， 在下水道里一个阻塞物，堵住了，这个水流不过去了，可以用它。但是它也可以做派生意，派生意后面也是加 to， 通往什么什么的障碍，这个是类似的。我们再看一些例子： The government's stubborn attitude was a block to further talks。 这个政府的非常这个倔强的这种态度，固执的态度是进一步谈判的障碍。 Be a block to 跟刚才 obstacle to 用法是类似的，这个 stubborn 就固执的倔强的啊，就这个不会圆通的，不会通融的，这个 block 做派生是类似的啊。还有呢，我们再看一看 hindrance 这个词，也可以表示通向什么的障碍，这本身呢就是做抽象的含义，它一般直接后面加 to 就好了。我们大声再读一下这名词 hindrance， 它的动词其实就阻碍 hinder， hinder 就主这个阻碍。名词呢把 er 去掉换成 ranc， 后面加 to 就好了，通往什么什么的障碍。同样咱们可以看一些例子， The higher interest rates have been a hindrance to economic recovery， 这个更高的这个利率是经济复苏的一个障碍。 Be a hindrance to， 你看后面都是加介词 to， 是类似的，跟刚才 obstacle to、block to 是类似的。再比如说 ，To be honest, she was more of a hindrance than a help。我跟你说实话吧，
这个女孩在这儿啊，不但没有帮忙，反而呢帮倒忙了。这叫帮倒忙了，叫 more of a hindrance than a help。她与其说是帮忙，不如说在这儿给她造成障碍了。就是我们与其不如嘛 ，more than 这结构讲过吗？与其说帮忙，还不如说呢，在这儿是个阻碍。就我们说帮倒忙，叫 be more of a hindrance than a help。固定搭配，顺便可以记住，叫帮倒忙。那还有一个就是 barrier 路障这个词也经常做派生意，我们再看一看啊。我们先大声来读一下这个词，慢慢来。barrier 这个词一般叫路障，只不过那个 obstacle 它本身是一般多指天然的屏障，什么一条河呀，一个沼泽地呀，但这个 barrier 是人为设的路障，故意让人不过去啊。我们看一看例子。 The crowd had to stand behind barriers。这个人群不得不站在路障之后，就不让他们过来，故意把人挡住，叫 barrier。 派生意呢，就各种起到障碍屏蔽作用的这个东西，尤其在固定搭配，比如说 the language barrier 叫语言障碍，就是我们说两个人说不同国家的语言嘛，这是语言障碍。这个不是指口吃大舌头，就中国人不会说英语，到了美国就有 language barrier 语言障碍。那么他的派生意呢，也是加 to，通往什么什么的障碍 barrier to something， 跟刚才那个 block to obstacle to hindrance to 就类似了。比如说 lack of confidence is a psychological barrier to success， 缺乏信心是通往成功的一个心理障碍。那个 a psychological barrier 我们还是加 to， 通往什么什么的障碍，跟上面几个名词可以同时记住。最后我们再看一个身体上的缺陷，身体上的小毛病小残障，可以用这个词，大声来呗。Impediment 叫小毛病小障碍，一般是身体上的，比如说 a speech impediment， 这个语言障碍就不是指不懂外语了，而是口吃啊，什么大舌头啊，叫 speech impediment， 讲话上的有点小毛病小残疾，可以用它。那派生意呢，派生意后面还是加 to， 你看这几个在派生意都是可以替换的，叫 impediment 后面加其实 to。 我们再大声再读一遍 impediment。 我们看例子。 War is one of the greatest impediments to human progress。 那么战争是人类进步的最大的障碍之一。你看 impediment 后面还是加介词 to， 这个几个搭配可以同时记住，叫通往什么什么的障碍。好，这个重点词跟老师我们就看到这儿。好，下面一个重点词咱们看一看一个多义的动词，就是先大声读一遍 renew， 它有这么几个常见的意思，咱们都应该掌握。第一个就是更新或者是换新的，第二个是继续下去，第三个是给某个东西延期。我们先看表示更新或换新这个意思，通过一些例子呢 来体会一下。 Renew the water in the goldfish bowl。 Goldfish 是金鱼， Goldfish bowl 是金鱼缸，在这个 bowl 就不是碗了，像碗形的东西是金鱼缸，给金鱼缸怎么样的换水，换新的更新的，这个用的是对的，对吧？再比如说 The window frame needs to be renewed， 这个窗户框子呢需要换新的了，已经旧了都糟了，更新或者换新的用 renew。 第二个意思它表示继续也行，我们看例子，但是注意都是及物动词啊。 We renewed our journey the next day， 我们转过天来继续我们的旅行，这头一天呢累了休息完之后第二天继续，这 renew 就继续的意思。第三个呢是延期，也是及物动词。 We need to renew our passport this year， 我们今年要给我们的护照来延期，否则就不能用了，它有有效期，现在有延期 renew。 总之我们回顾一下三个意思，第一个更新或者换新的，第二个继续某个东西，第三个叫给某个东西延期展期，注意都是及物动词。那么本文中出现的是形容词的形式，就是 renewed， 注意这个形容词形式的翻译啊。咱看英文解释， happening again with increased interest or strength， 就是再次发生的，不是 renewed 吗，再次发生的，而且有更强的兴趣或更多的力量，就是一般翻成更强烈的，不但是再发生一遍，而且比第一次要更浓郁更强更强大，这个意思。我们看例子。Renewed determination， 更为坚定的这个决心，比第一个更强烈了，尽管失败之后有更坚定的这个决心。Renewed enthusiasm， 更强烈的热情，
就是紧急开始热情开始慢慢去这个消退之后，又出现了更强烈的热情。本文中呢用的是 renewed， 我们再看这个例子啊 ，renewed fighting has been reported on the border。那么我们发现现在在国境线上又有更强烈的、更激烈的一些战斗。这个 border 叫国境线，现在战斗一开始停战了，现在又打起来了，而且比第一次更激烈、更激烈的战斗啊，可以用它。那么我们再看看这个在本文中的用法，本文中是在第178页的课文第15行，178课文第15行，他说 In response to renewed pleadings, Bruce stopped。 那么作为对我们更强烈的请求的反应，布鲁斯终于把车停了。更为强烈的请求，一开始请求过没反应，我们更强烈的比第一次更强了，所以 renew 就更强烈的、更激烈的、更坚定的，就比第一次程度更深，这个意思。好，下面我们就看一看刚才讲过的这个出现的这个 pleading 这个重点词汇，我们当最后一个重点词来看一看。它当名词来用，就是翻译成恳求，非常情绪化的恳求；做形容词就是恳求的，既是名词又是形容词。我们大声先读一下 pleading。Pleading， 好，我们先看当名词来用，表示恳求是什么意思。Pleading 当名词 ，an act of asking for something that you want very much in an emotional way。哎，你看这个英文解释特别清晰啊，就这样一个行为是什么？要求你特别想得到的这个东西，而且用一种非常情绪化、感情化的方式。哎呀，求求你了，给我那些东西吧，我特别想要。哎，这种感觉叫 pleading。你看这个英文解释非常的细腻啊，我们看一些例子，比如说 ，He simply ignored my pleading， 他干脆就忽略了、不理睬我的恳求。哎呀，求求你了，他根本不搭理我。哎，这个 simply 是加强语气的，在这里 pleading 是恳求、恳求 或恳请的意思啊。但这个词当形容词也一样，当形容词就恳求的嘛，修饰名词了吧？我们看例子 ，pleading eyes。恳求的双眼发出恳求的迫切的这种眼神，大家可以想象到，对吧？再比如说 ，a pleading tone of voice， 一种恳求的语气。哎呀，求求你了，我特别特别想要。你看这个里面 ，pleading 恳求的、恳请的，可以用它。那么这个词的动词形式比形容词、名词要重得多，就是恳求、请求 ，plead。恳求、请求，这是它的第一个常见意思。表示恳求、请求两个重要搭配，咱们顺便可以记住。第一个搭配叫恳求得到某个东西 ，plead for something， 恳求得到某个东西。咱们通过两个例子来看一看。Civil rights groups pleaded for government help， 人权组织恳求得到政府的帮助，也是很迫切的、非常恳切的、情绪化的求在呀，政府一定要帮忙啊，我们现在迫切需要哦，那个恳求得到某个东西。再比如说。He was on his knees, pleading for forgiveness. 这个人跪在地下，就双膝跪倒了 ，on one's knees， 跪在那儿，恳求得到原谅。哎，非常情绪化的恳求 ，plead for something 是恳求得到某个东西啊。那 plead 做恳求第二个常见搭配呢，叫 plead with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这个搭配也特别常见，是什么意思呢？恳求某人去做某事，不是恳求得到东西了，恳求这个人去做某事。注意，这个是不及物动词啊。我们同样看两个例子，比如说，这个 Moria pleaded with him to stay。这 Moria 这个人呢，恳求他留在这儿，别走了，求求你了，别走了。这么来说啊，再比如说 ，She pleaded with him not to leave her alone。她恳求他不要，让他一个人待着，恳求他陪伴。你看，恳求某人去做某事 ，plead with somebody to do something。总之，表示恳求、恳请。plead 是不及物动词。得到某个东西加介词 for， 恳求某人做某事 ，plead with somebody 再加 to do 就好了。但是我们到未来第46课会看到 plead 第二个重要含义，就是以某事作为借口。这个时候跟第一个完全不一样，它叫以某事作为借口，而且这个时候直接当及物动词，用名词做它宾语就好了。以某事作为借口，我们看例子，常见搭配有 plead ignorance 以无知为借口，我不知道啊 ；plead illness 就以得病为借口。Plead a headache 以头疼为借口，头疼可以当可数名词来用，可以加 a。Plead tiredness 以疲劳为借口。Plead insanity 以有精神病、脑子有病为借口。以什么什么作为借口？我们看一下，比方说
Ellie pleaded tiredness and went to bed very early. Ellie 这个人呢，以疲劳为借口，比较很早就去睡觉了。这个是以什么什么借口 ？Plead tiredness， 以他为借口，对。再比如说 ，She stayed home from work, pleading illness. 她待在家里没有去上班，以得病为借口。注意，这个时候是及物动词了，绝对不能变成恳求了，因为恳求是不及物。那这个搭配多重要啊！我们再看一看，在46课里边也出现类似搭配。212页，第二行最后到第四行。212页，第二行最后到第四行，请看这句话。No one can plead ignorance of a subject any longer, for there are countless do-it-yourself publications. 没有人再能以对某个主题无知为借口了。No, not any longer 吗？不能再以它为借口了。为什么？因为我们有数不胜数的有跟自己动手去做的一些出版物了。以某事为借口 ，plead ignorance， 以不知道这个东西为借口。好，这是我们39课重点词比较多，希望大家把这些词汇和搭配，连它的含义牢牢记住，否则的话，这单词听了半天就白听了。我们说了，单词要背下来，语法要理解，但单词请背诵，包括搭配和习语，否则的话，这单词是死的。好，生词短语跟老师就学到这儿。